各位观众好，欢迎来到谈笑余生。6月2日，摩纳哥王室集体出席活动，也是亲王阿尔贝确诊三月后第一次出席正式活动。阿尔贝和王妃夏琳戴着王室专属 logo 的口罩合体亮相，夏琳双手紧紧挽着丈夫的胳膊，靠得很近，两人看起来很甜蜜。每日邮报却感慨道，两人是罕见的亲昵，丈夫康复出院，两人感情亲密是人之常情。为什么人们却纷纷感叹一句不容易呢？原来夏琳王妃平时的画风是这样的，从来不笑，非常高冷，媒体还给了她一个称号冰美人。冰冷的背后是不情愿的婚姻，婚礼前夏琳曾三次逃婚，失败后被迫嫁入王室。婚礼上夏琳一直在流泪，一旁的阿尔贝只是冷冷地看着，有点不知所措。 ABC 说，夏琳王妃整个婚礼都在流泪，亲王亲吻她时她明显的不情愿。卫报写道，走出教堂时夏琳上唇颤抖，眼泪顺着脸颊滚落，阿尔贝一直在说别哭了别哭了。美联社则报道，夏琳王妃的神情大多很沮丧，全程泪如泉涌。奢华的婚纱，盛大的婚礼，世人的瞩目都与幸福无关，这是夏琳邂逅阿尔贝时完全没有想到的。夏琳与阿尔贝的相遇是灰姑娘遇到王子的浪漫故事。那时夏琳是一名游泳健将，被称为南非美人鱼，她是南非各国重大赛事的冠军，曾两次代表南非参加英联邦运动会。1999年在全非运动会上，夏琳一共拿下三金一银。征战悉尼奥运，在4×100米混合泳中，夏琳帮助国家队拿到了第五名。游泳历来都不是南非的强项，因此夏琳的成绩显得非常耀眼。2000年游泳锦标赛在摩纳哥举办，夏琳作为南非代表一举夺得了50米仰泳金牌。阿尔贝作为颁奖嘉宾给夏琳颁奖，夏琳沉浸在胜利的喜悦中，不知道爱情也在那一刻降临了。夏琳第二次到摩纳哥参加比赛时，阿尔贝立即展开了追求，他邀请夏琳共进晚餐，夏琳既荣幸又紧张。回到酒店，发现行李箱中只有两套泳衣，连件像样的衣服都没有，只得匆匆忙忙上街买了一件礼服。阿尔贝乘坐豪华的劳斯莱斯来到酒店门口接夏琳，浪漫的烛光晚餐比想象中愉快。阿尔贝在大学时因热衷运动被称为运动王子，他在国家队踢过4年足球，还参加过3次冬奥会，经常参加雪地运动训练，因此两人有很多共同话题，聊得很开心。晚餐结束，阿尔贝还贴心地当起了导游，带着夏琳到处游览，最后在天黑前将夏琳送回了酒店。很快两人开始交往，尽管阿尔贝已经42岁，比夏琳足足大了20岁，尽管夏琳年轻貌美，阿尔贝已经发福秃顶，但爱情来临时一切都不重要了。他们经常相约去看比赛，感情一直很稳定。一直到2010年，夏琳因伤病退役，阿尔贝向她求婚，美人鱼要变成王妃了。故事到这里都像童话一样美好，夏琳也是这么想的。没想到很快夏琳就从准王妃变成了落跑新娘。原来运动王子的另一个身份是绯闻亲王。摩纳哥是法国南部的一个袖珍小国，却非常富有。阿尔贝是欧洲王室中也少有的富豪，据说光个人资产就超过10亿美元，他的风流韵事也和财富一样数不过来，绯闻对象遍及超模、空姐、明星。处处留情的阿尔贝还有两个公开承认过的私生子，一个是与一名法国前空姐生的，男孩都15岁了，一个是和美国房产经纪人生的女儿，如今都已经27岁了。然而婚礼筹备期间，媒体爆出阿尔贝和夏琳恋爱期间又有了一个私生子，
这一次阿尔贝没有承认，但法国多家杂志则爆出第三个私生子与意大利女子所生，可能还有第四个私生子。原来阿尔贝一直未婚，不是在等真爱，而是因为没玩够。夏琳因此大发雷霆，不想再结婚，决心逃婚。在法国试穿婚纱时，夏琳避开随从，逃到了南非大使馆。追来的阿尔贝说第三个私生子的消息是假的，坚决的态度劝回了夏琳。这是第一次逃婚，第二次逃婚发生在婚礼前一周，夏琳出席活动时趁机逃跑，可惜刚跑到法国尼斯机场就被抓住。被抓回去后，夏琳的护照还被没收。从小就在泳池里长大，熬过日复一日枯燥孤独训练的夏琳，有着超乎常人的毅力，怎么可能轻易放弃？就在婚礼前两天，夏琳第三次逃跑，她偷偷拿回护照，买了一张飞往南非的机票。可惜阿尔贝再次追到机场，苦苦哀求夏琳至少把婚礼办了，别让王室丢脸。夏琳逃婚的那段时间，摩纳哥王室因私生子丑闻搞得手足无措，王室想再办一场备受世界瞩目的婚礼，就如半个世纪前阿尔贝的母亲好莱坞巨星格雷斯·凯利嫁入王室，立刻让全世界知道了摩纳哥的这个小国。他们想利用夏琳和婚礼恢复名誉，最重要的是生个继承人。阿尔贝真的不小了，因此婚礼斥巨资达1亿美元，光是婚纱就极尽奢华，2万多颗珍珠，4万颗施华洛世奇水晶，刺绣花了700多个小时，整条婚纱耗时2500个小时。2011年，夏琳终究是哭着踏入了王室，而另一个平民女孩凯特也嫁入王室，但她是笑着的。法国媒体报道称，夏琳同意结婚是和阿尔贝签了秘密协议，只要生下男继承人就可以离婚，而且能平分阿尔贝的财产。其实不管有没有协议，一个来自异国他乡的平民女孩单方面解除婚约根本不可能，更何况她面对的是异国王室，信仰的还是不支持离婚的天主教。这场梦幻婚礼是夏琳煎熬的开始，蜜月在夏琳的家乡南非度过，但他们分别住在不同的酒店里，一点也不甜蜜，只是走走流程。期间第三个私生子的亲子鉴定结果还出来了，虽然没有公开，但可以想象夏琳有多痛苦。欧洲王室有过4个有名的平民王妃，最为人熟知的是戴安娜王妃和凯特王妃，另外2个都是摩纳哥王妃，格雷斯王妃和夏琳王妃。格雷斯、戴安娜和凯特都是深爱着王子，幸福地迈入婚姻，只有夏琳是满面愁容。婚后戴安娜和格雷斯都遭遇了背叛，都死于车祸，都被怀疑与王室有关。凯特无论外界怎么猜测，至少表面上看依然幸福。夏琳不一样，她反抗过但失败了，她将不开心写在脸上。2014年，夏琳生下一对龙凤胎，这是摩纳哥王室800年来的第一对龙凤胎。摩纳哥举国欢庆，王宫放了42响礼炮。随着孩子的出生，夏琳慢慢露出了笑容，尤其是女儿非常活泼，她什么都不怕，和她在一起总是让你充满活力。夏琳和丈夫的关系也有所缓和，她说，虽然阿尔贝工作很忙，但还是会尽早结束工作，参与到家庭中来。我感觉只要我们4个在一起，无论是哪儿都是家。年过60岁的阿尔贝也不再出绯闻，回归到夏琳身边，生日都是在家，和家人简单温馨度过。但夏琳依然很孤独。2019年，她接受采访说：“我在这里很孤独，几乎没有朋友。”夏琳从小就开始接受严格训练，没有像普通人一样上学，也不善交际。她曾说，最好的朋友就是教练。远离家乡，嫁入王室，又不会说法语，她一直很难融入上流社会。于是她做了特奥会大使，倡导南非加强游泳。
他成立基金会，教儿童游泳和水上安全技能，并训练旁观者的救援和复苏能力。多年的游泳训练让他拥有其他王妃没有的高挑、完美的直角肩和肌肉线条。他频频登上时尚杂志，成为时尚辣妈。 Vogue 赞叹道，夏琳是娜奥米瓦茨和查理兹塞隆两位影后的结合体，充满野性却又让人感到古典优雅。媒体都夸赞说，夏琳的选择是对的，她成了好王妃、好母亲、好妻子，为摩纳哥做了贡献。但这是真的和解，还是在扮演这些角色，外人不得而知，只知道她努力让孩子过普通人的生活。她在个人账号上像普通妈妈一样分享孩子的成长点滴，是个炫娃狂魔。摩纳哥王室的教育历来都是在家接受私教，和普通人严格区别，但夏琳没有妥协，她坚持让两个孩子去上普通的公立幼儿园，不要像自己一样没有童年，也不要像自己一样受困于王室。如今两个孩子慢慢长大，越来越可爱，一切都在慢慢变好。她也曾对丈夫表白说，认识你的时候你是王子，你就是我一生的王子。只是不知是场面话还是真心话，我们只有祝福夏琳在婚礼上的哭泣真的已成为过去，南非美人鱼在下半场能自由遨游。毕竟女子本弱，为母则强，她应该有了足够的力量去应对被动的人生。这种力量可能无法改变命运，但至少能为两个孩子排除隐患，铺出一条光明路，令他们走得更顺畅、更幸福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如果这期故事打动了您，欢迎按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